第五章，红剑想叫辆汽车上轮船码头。精明干练的彭图说，汽车价钱新进涨了好几倍。红剑行李简单又不匆忙，不如叫两辆洋车，反正有凤仪相送。22日下午近5点，兄弟俩出门，车拉到法租界边上，有一个法国巡捕领了2个安南巡捕在搜检行人，只有汽车容易通过。洪建一瞧，那法国巡捕就是去年跟自己同船来上海的，在船上讲过几次话，他也似乎还认识洪建，一挥手放洪建车子过去。洪建想，同船那批法国警察都是乡下人，出门没一个不寒窘可怜，曾几何时是才看见的一个已经着色放大了，本来苍白的脸色现在红得像生牛肉，两眼里心汁满红丝，肚子肥凸的像青蛙在鼓气。法国人在国际上的绰号是虾麻，真正名副其实。可惊的是添了一团凶横的兽相。上海这地方比得上希腊神话里的魔女岛，好好一个人来了就会变成畜生。至于那安南巡捕更可笑了，东方民族没有像安南人那样形状猥琐不配穿制服的，日本人只是腿太短不易挂指挥刀，安南人揪形弧面，皮焦齿黑，天生的鸦片鬼相，手里的警棍更像一支鸦片枪。洪建这些思想安南巡捕仿佛猜到，他拦住落后的凤仪那辆车子，报复的搜检个不了。他把饼干匣子肉松罐头全划破了，还偷偷伸手要了3块钱，终算铺盖袋保持完整。洪建管着大小2个箱子，路上不便回头，到码头下车找不见凤仪，倒发了好一会儿的急。洪建新梅是同舱，孙小姐也碰见了，只找不着李固两人，船开了还不见他们踪迹，新梅急得满头大汗，洪建孙小姐也帮他慌。正在烦恼，茶房跑来说3等舱有位客人要跟新梅谈话，不能上头等舱来，只可以请新梅下去。洪建跟新梅去一看，就是顾先生，手舞足蹈地叫他们下来。两人忙问李先生呢，顾先生道，他和我同舱在西联，李先生的朋友只买到3张大菜间，所以李先生和我全让给你们改做房舱。两人听了很过意不去，顾先生道，房舱也够舒服了，我领2位去参观参观。两人跟他进舱，满舱是行李，李先生在洗脚，新梅和洪建为舱位的事向他郑重道谢。顾先生插口道，本来只有2张大菜间，李先生再三恳求他那位朋友，总算弄到第3张。新梅道，其实那2张你们2位老先生1人1张，我们年轻人应当苦一点。李先生道，大不了12个钟点的事儿，算不得什么，大菜间我也做过，并不比这房舱舒服多少。晚饭后船有点晃，洪建和新梅并坐在丁牢甲板的长椅子上，洪建听风声水声，望着海天一片昏暗，想起去年回国船上好多根金叶仿佛一胎孪生的景色，感慨无穷。新梅抽着洪建送她的大烟斗，忽然说，洪建，我有一个猜疑，可是这猜疑太卑鄙了，假如猜疑的不对，反而证明我是小人，以小人之心夺人。你说，只要猜疑的不是我，我觉得李和顾都在撒谎，5张大菜间一定全买得到，他们要省钱，并且凭空造出这许多话来。你看，李梅婷那天拦着要去办理票子，上船以前他一字没提这票子难买的事，假如他提起，我就会派人去办，这中间准有鬼。我气的是他们倒了鬼还要赚我们的感激。我想你猜得很对，要省钱为什么不老实说，我们也可以做房舱，并且学校不是会来每人旅费100元吗？高松年来信说旅费绰乎有余，还省什么小钱。
新梅道：“那倒不然，咱们俩没有家累，他们都是上了年纪有孩子的人，也许家用需要安排。高松年的话也说不准，现在走路不比太平时候，费用是估计不定的，宁可多带些钱好。你带了多少？”洪建道：“我把口袋里用剩的钱全带在身上，加上汇来的旅费，有160-170块吧。”新梅道：“够了够了，我带了200元。我只怕这李先生和顾先生把学校旅费大部分留在家里，带的行李又那么一大堆，万一路上钱不够用了，岂不耽误大家的事？”洪建笑道：“我看他们啊，把全家都装在行李了，老婆儿子甚至住的房子，你看李梅亭的铁箱不是有一个人那么高吗？他们不必留钱在家里。”新梅也笑了一笑说：“哼，洪建，我在路上要改变作风了，我比你会花钱，贪嘴贪舒服，在李先生和顾先生的眼里，咱们俩也许是一对无知小子，不识物力艰难，不体谅旁人。从今以后我不做主了，善宿一切都听他们支配，免得我们挑了贵的旅馆饭馆，勉强他们陪着花钱。这次买船票就是个好教训啊。老赵，你了不起，真有民主精神，将来准做大总统。这次买船票咱们已经连累了孙小姐，她是脸皮嫩得很的女孩子，话说不出口，你做叔叔的更应该替她设想。是啊是啊，并且孙小姐是学校没有给旅费的，我忘告诉你了。为什么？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高松年信上明说要她去，可是汇款呢只给我们4个人份，也许助教的职位太小了，不配津贴旅费。反正这种人才有的是，这太岂有此理了。我们已经在赚钱，倒是可以不贴旅费，孙小姐第一次出来做事，哪里可以叫她赔本啊？你到了学校一定要为她去向当局争取一下。我也这样想，补领总不成问题。西梅，我有句笑话，你别生气。这条路我们第一次走，交通并不方便，我们这种毫无旅行经验的人，照管自己都照管不来，你为什么带一个娇弱的上海小姐同走啊？假如她吃不来苦，半路病倒，这不是添了个累赘吗？除非你还别有用意，那就……胡闹胡闹，我何尝不知道路上麻烦，只是情面难却呀。她是外国语文系，我是政治系，将来到了学校，她是旁人的 office wife， 跟我道不同不相为谋。并且我事先告诉这女孩子，路上很辛苦，可不比上海。她讲她吃得起苦，她吃得起苦，你路上就甜喽。新梅做事把烟斗烫红，见的脸道：“你要我替你介绍是不是？那容易得很。”红见守护着脸笑道：“老实跟你说，我没有正眼瞧过她，她那脸圆脸扁都没看清楚呢，真是我们太无理了。吃饭的时候我们讲我们的话，没去理她，吃了饭就向甲板上跑，撇下她一个人。她第一次离开家庭，冷清清的，更感觉难受了。我们新吃过女人的亏，都是惊弓之鸟，看见女人影子就怕了，可你这一念温柔，已经心里种下了情种，让我去报告孙小姐，说方先生在疼你呢。你放心，我绝不做你的同情者，你有酒留到我吃你跟孙小姐喜酒的时候再灌吧。”“别胡说，人家听见了好意思吗？我近来觉悟了，绝不再爱大学出身的都市女人，我伺候苏文纨够苦了，以后要女人来伺候我，我宁可娶一个老实简单的乡下姑娘，不必受什么高深的教育，只要身体健康，脾气服从，让我舒舒服服地做她的 Lord and Master。 我觉得不必让恋爱在人生里占据那么重要的地位，许多人没有恋爱也一样的生活。你这话给我父亲听见，该说孺子可教了。可是你将来要做官，这种乡下姑娘做官太太可是不够料的呀，
他又不会帮你应酬，帮你拉拢。宁可我做了官，他不配做官太太，不要他想做官太太，非得逼得我做官，非做贪官不可。譬如娶了苏文纨，我这次就不能跟你同到三闾大学去了，他要强着我到他爱去的地方去。你真爱到三闾大学去吗？洪建不由惊奇地问。我佩服你的精神，我不如你，你对结婚和做事一切都比我有信念。我还记得那一次楚慎明还是苏小姐讲的什么围城，我近来对人生万事都有这个感想。譬如我当初很希望到三闾大学去，所以接了聘书，近来我越想越乏味，这时候自恨没有勇气原船退回上海。我经过这一次，不知何年何月会结婚，不过我想你是真娶了苏小姐，滋味也不过尔尔。狗为着追求水里肉骨头的影子，丧失了到嘴的肉骨头，跟爱人如愿以偿结了婚，恐怕那时候肉骨头下肚，倒要对水唱戏这不可再见的影子了。我问你，曹元朗结婚以后，他太太勉强他做什么事，你知不知道？他在战时物资委员会当处长，是新丈人替他谋的差事，这算得女儿嫁妆的一部分。好啊，国家国家，国际是家，你娶了苏小姐，这体面差事可不就是你的了？啊呸！要靠了裙带得意，那人算没有骨气了。也许人家也讲你像狐狸，吃不到葡萄就说葡萄酸。我可一点不嫉妒。我告诉你吧，苏小姐结婚那一天，我是去观礼的。洪建只会说：“啊，苏家有请帖来，我送了礼。送的什么礼啊？送的大花篮。什么花呀？反正吩咐花店送就是了，管他什么花。”应当是杏花，表示你爱他，他不爱你。还有那个水仙花，表示他心肠太硬，外加艾草，表示你为了他终身痛苦。另外要配上石竹花来加重这寒意的力量。胡说，夏天哪里来的杏花水仙花，你这是纸上谈兵。哼，既然你内行，你自己将来这样送人结婚吧。我那天去的用意，就是试验我有没有勇气去看十几年心爱的女人跟旁人结婚。哎，去了以后我并不触目伤心。我没见过曹元朗，最初以为苏小姐赏识他，一定他比我强，我给人家比下去了，心上很难过。那天看见这样一个怪东西，苏小姐竟然会看中她，老实说，眼光如此的女人就不配嫁我赵新梅，我也不稀罕她。洪建拍新梅大腿道：“痛快痛快！他们俩订婚了不多几天，苏老太太来看家母，说了许多好话，说文纨这孩子脾气执拗，她自己劝过女儿没用。”还说不要因为这事坏了苏家跟赵家的两代交情。哎，更妙的是，我说出来你要笑的，他以后每天早晨在菩萨前面点香的时候替我默祷幸福。洪建忍不住笑了。我对我母亲说，他为什么不念几卷经超度我呢？我母亲以为我很关心，还打听了好些无聊的事告诉我。这次苏红叶在重庆有事不能赶回来，写信说一切由女儿做主，只要她称心。这一对新人都洋气得很，反对旧式结婚的挑黄道吉日，主张挑阳日子，说阳历五月最不利结婚，阳历六月最宜结婚。可是他们订婚已经在六月里了，所以延期到九月初结婚。据说日子也大有讲究呢，星期一二三是结婚的好日子，尤其是星期三，四五六一天坏似一天，所以他们挑的就是星期三。洪建笑道：“
这准是曹元朗那家伙想出来的花样吧。新梅笑道，总而言之，你们这些欧洲留学生最讨厌花样名目最多，偏偏结婚的那个星期三天气是个秋老虎，热得厉害。我在路上就想，皎天之幸今天不是我做新郎，礼堂里虽然有冷气，陶元朗穿了黑泥礼服，忙的是满头大汗，我看他戴的白硬领圈给那汗浸的是又黄又软，我只怕他那整个胖身体全化在汗里，像洋蜡烛化成一滩油。苏小姐也紧张得难看，行婚礼的时候，新郎新娘脸哭不出笑不出来的表情全不像是在干喜事，倒像是也不像是上断头台啊，是了是了，像是在公共场所谨防扒手牌子下面那些鸡贩的相片里的表情。我忽然想，就是我自己结婚行礼在众目睽睽之下也免不了像个被破获的扒手，因此我恍然大悟，那种梅花眼笑的美满结婚照相全不是当时照的。大发现大发现，我有兴趣的是苏小姐当天看见你怎么样。我躲着没给她看见，只跟唐小姐讲了几句话。洪建的心那一跳的沉重，就好像货车卸货时把包裹向地下一灌，只奇怪新梅会没听见。他那天是女宾相，看见了我问我是不是来打架的，还说行完仪式大家向新人身上撒彩色纸条的时候只有我不准动手，怕我会借机扔手榴弹。他问我将来的计划，我告诉他说到三旅大学去，我想他也许不愿意听见你的名字，所以我一句话也没提到你。那最好不要提起我，不要提起我。洪建嘴里机械地说着，心里仿佛黑牢里的禁锢者摸索着一根火柴，刚划亮火柴就熄灭了，眼前没看清的一片又滑回黑暗里。譬如黑夜里两条船相迎擦过，一个在这条船上瞥见对面船舱的灯光里正是自己梦寐不忘的脸，没来得及叫唤，彼此早距离远了。这一刹那的接近反见得奎格的渺茫，洪建这时候只暗恨心没糊涂。我也没跟他多说话，那个做伴郎的人是曹元朗的朋友，缠住他一刻不放松，我看呐，他对唐小福很有意思。洪建忽然恨唐小姐，恨得心像按在几次上的痛，抑制着声音里的战栗说，关于这种人的事我不爱听，别去讲他。新梅听这话来得突兀，呆了一呆，忽然明白，手按洪建肩上道，咱们做得够了，这时候海风大得很，回舱睡吧，明天一清早就要上岸了。说时打了个哈欠，洪建跟着他刚转弯，孙小姐从凳上站起招呼，新梅吓了一大跳，忙问她一个人在甲板上多少时候了，风大得很，不怕冷吗？孙小姐说同舱女人带的孩子哭吵得心烦，所以她出来换换气。新梅说，这时候有点风了，你晕船不晕船？孙小姐道，还好，赵先生和方先生出洋碰见的风浪一定比这个厉害得多。新梅道，厉害得很呐，可是我和方先生走的不是同一条路。说时把手碰洪建一下，暗示他开口不要这样无礼貌的哑默。洪建这时候心像和心里的痛在赛跑，要跑得快，不让这痛赶上，胡扯些不相干的话，仿佛抛掷些障碍物能暂时拦阻这痛的追赶，所以讲了一大堆出洋船上的光景。他讲到飞鱼，孙小姐闻所未闻，问见过大鲸鱼没有。新梅觉得这问题无可猜疑的幼稚，洪建道，看见多的是，有一次我们坐的船险些嵌在鲸鱼的牙齿缝里。灯光照着孙小姐惊奇的眼睛，张得像吉沃兔画的欧一样圆，新梅的猜疑深了一层，说，你听他胡说。洪建道，我讲的话千真万确。
这条鱼吃了中饭在睡午觉。孙小姐，你知道有人听说话跟看东西全用嘴的，他们张开了嘴听，张开了嘴看，并且张开了嘴睡觉。这条鱼伤风塞鼻子，所以睡觉的时候它的嘴是张开的，亏它牙缝里塞的是结结实实的都是肉馅，否则我们这条船就真危险了。孙小姐道：方先生在哄我，赵叔说是不是？新梅鼻子里做出鄙夷的声音，洪建道：鱼的牙齿缝里溜得进一条大海船，真有这事？你不信我可以翻。新梅道：别胡闹，咱们该下去睡了。孙小姐，你爸爸把你交给我的，我要强迫你回舱了，别着凉了。洪建笑道：真是好叔叔。新梅趁孙小姐没留意，狠狠地在洪建背上打一下道：这位方先生最爱撒谎，把童话里的故事来哄你。睡在床上，洪建觉得心里的痛直逼上来，急救地找话来说：新梅，你打得我这个地方现在还痛呢。新梅道：你这人没良心，方才我旁观者看得清清楚楚，孙小姐，哎，这女孩子刁滑得很，我带她来上了大当喽。孙小姐就像那条鲸鱼，张开了口，你这条糊涂虫就像送上门的那条船。洪建笑得打滚道：神经过敏，神经过敏啊。真笑完了即以假笑，好把心里的痛吓退。我相信我们讲的话全给这个女孩子听去了，都是你不好，嗓子提那么高。你自己我可没有，你想一个大学毕业生会那样天真幼稚吗？啊，方先生在哄我是不是？新梅逼尖喉咙，自信模仿的惟妙惟肖。我才不上他当，只有你这个傻瓜。我告诉你，人不可以貌相。你注意到我跟他说你讲的全是童话吗？假如我不说这句话，他一定要问你借书看。哎，要我借我也没有。不是这么说的，女人不肯花钱买书大家都知道，男人肯买糖、衣料、化妆品送给女人，而对于书呢，就只肯借给她，而不是买了送给她，女人也不要她送。这是什么道理？借书是要还的，这一借一还，一本书就可以做两次接触的借口，而且不露痕迹，这可是男女恋爱必然的初步。一借书问题就大了。洪建道：你真可怕，可是你讲孙小姐的话完全是痴人说梦。新梅对苍顶得意地笑道：那也未见得。好了，不再讲话了，我要睡了。洪建知道今天的睡眠像唐小福那样的不可追求，想着这难度的长夜，感到一种深宵旷野独行者的恐怯。他竭力寻出话来跟新梅说，新梅不理他。洪建无抵抗无救援地让痛苦蚕食虫食着他的心。明天一清早，船没进港就老远停了，磨到近中午，船公司派两条汽油船来摆渡客人上岸。头二等跟一部分三等乘客先上第一条船，这船的甲板比大轮船三等舱的甲板低五六尺，乘客得跳下去，水一荡漾，两船间就距离着尺把的海，像张了口等人掉进去。乘客同声骂船公司混账，可是人人都奋不顾身地跳了，居然没出岔子。跳痛了肚子的人想来不少，都手按肚子，眉头皱着，一声不响。洪建只担心自己要生盲肠炎。船小人挤，一路上只听见嚷：船侧了，左面的人到后面去几个。不好了，右面人太多了，大家要不要性命啊？
每句话全船传喊着，雪球似的在个人嘴边滚过，轮廓越滚越臃肿。洪建和人攀谈，知道上了岸旅馆难找，十家九家客满。新梅说，同船来的有好几百个客人，李和顾在第二条船上，要等齐了他们再去找旅馆，怕今天只能露宿了。船靠岸，新梅和孙小姐带着行李去找旅馆，洪建留在码头上等李顾二位。新梅注定了旅馆会来接他们。新梅等刚走，忽然发出空袭警报，洪建着急起来，想坏运气是结了伴来的，自己正在倒霉，难保不炸死，更替船上的李顾担忧。转念一想，这船是日本盟邦意大利人的财产，不会被炸，倒是自己逃命要紧。后来瞧码头上的人并不跑，洪建就留下来，侥幸没放紧急警报。一个多钟头后，警报解除了，新梅也赶来。不多一会儿，第二条船黑压压闹哄哄地进岸。洪建一眼瞧见李先生的大铁箱，趁了狭小的船首，仿佛大鼻子阔嘴生在小脸上，使人起局部大于全体的惊奇，似乎推翻了几何学上的原则。那大箱子能从大船上运下，更是物理学的奇迹。李先生脸上少了那副黑眼镜，两只大白眼睛像剥掉壳的煮熟鸡蛋。新梅忙问眼镜哪里去了，李先生从口袋里掏出戴上，说防跳船的时候万一眼镜从鼻子上滑下来摔破了。李先生们因为行李累赘没赶上第一条船，可是李梅婷语气里俨然方才船上遭遇空袭的恐怖是代替新梅等受的，假如他没把大菜煎让给新梅们，他也有上摆渡船的优先权，不会夹在水火中间。用他的话说，神经受打击了。新梅俩假装和应酬的本领到此简直破产，竟没法表示感谢。顾尔谦的兴致倒没减低，嚷成一片道，今天好运气，真是死里逃生呐，那时候就想不到还会跟你们两位相见，我想今天全船的人都靠李先生的福。李先生，有你在船上，所以飞机没光顾，这话并不荒谬，我相信命运的。曾文正公说，不信天，信运气。李先生本来像冬眠的冷血动物，给顾先生当众恭维的春气入身，如如欲活，居然赏脸一笑道，做大事业的人都相信命运，我这次出门以前有朋友跟我排过八字，说现在正转运，一路逢凶化吉。顾先生拍手道，可不是嘛，我一点没有错。洪建忍不住道，我也算过命，今年运气坏得很，各位不怕连累吗？顾先生头摆的像小孩子手里的摇鼓道，哪里的话哪里的话，哎，今天太运气了，他们住在上海的人真是醉生梦死，怎知道出门有这样的危险，内地是不可不来的，咱们今天晚上得找个馆子庆祝一下，兄弟做小东。大家在旅馆休息一会儿便出去聚餐，李梅婷多喝了几杯酒，人全活过来，适才不过是立春时的爬虫，现在竟是端午左右的爬虫了。她向孙小姐问长问短，讲了许多疯话。新梅跟洪建同房间，回旅馆后两人躺在床上闲话，洪建问新梅注意到李梅婷对孙小姐的丑态没有。新梅道，我早看破她是个色鬼，她上岸时没戴墨镜眼镜，我留心看她眼睛白多黑少，是个淫邪之相，我小时候听我老太爷讲过很多次。洪建道，我宁可她好色，总算还有点人气，否则她简直就是没有人味儿啊。正说着，忽听见李顾房里有女人杀嗓子的声音。原来一般中国旅馆的壁又薄又漏，身体虽住在这间房里，耳朵像住在隔壁房里的。旅馆里照例有瞎眼抽大烟的女人，排房间兜揽生意，请客人点唱绍兴戏。李先生在跟他们讲价钱，顾先生敲板壁，请新梅洪建过去听戏。新梅说隔了板壁一样听得见，不过来了。顾先生笑道，这太便宜你们了，
也得出钱呢。哎，两位先生，这是句笑话啊，笑话。新梅跟红建同时努嘴，做个鬼脸，没说什么。红建昨晚没睡好，今天又累了。林氏虽然弦歌交作，睡眠漆黑一团，当头照下来，他一呼睡到天明，觉得身体里鲜血全浮的疲倦都给睡眠熨平了，像衣服上的皱纹折痕经过烙铁一样。他忽然想，要做个地道的失恋者，失眠绝食真是不容易的。前天的痛苦似乎厉害地把遭损伤的情感痛绝了根，所有的痛苦全提出来了。现在他顽钝软弱，没余力再为唐小福心痛。新梅在床上打哈欠道：“活受罪哟、哦，隔壁绍兴戏唱完了你就打鼾，好厉害！屋顶没给你这鼻子吹掉，就算是运气了。我到天快亮才睡熟的。”洪建一向自以为睡得很文静，害羞道：“啊，真的吗？我不信，我从来不打鼾的呀。也许是隔壁人打鼾，你误会是我了。你知道，这墙它薄得很呢。”新梅生气道：“你这人真无赖，你倒不说是我打鼾呢，赖在你身上。我只恨当时没法请唱片公司的人把你的声音灌成唱片哦。”霞氏真灌成片子，那生气哗啦哗啦，又像风涛澎湃，又像狼吞虎咽，中间还夹着一丝又尖又细的声音，忽高忽低，袅袅不绝。有时这一条丝高上去，高上去，细的细的，像放足的风筝线要断了。不知怎么像过一个风间，又降落安稳下来。赵新梅刺激的神经给他吊上去吊下来，这时候追想起还恨得要扭断洪建的鼻子，警告他下次小心。洪建道：“好了，别再算账了，我昨天累了，可是你这样不饶人，天罚你将来娶一个鼻息如雷的老婆，每天晚上在你枕头边吹喇叭。”新梅笑道：“老实告诉你，我昨天听你打鼾，想到跟你在船上讲的择偶标准里应该添一条，睡时啊不准打鼾。”洪建笑道：“这在结婚以前倒没法试验出来。”新梅道：“你别说了，我想一个人打鼾不打鼾，相貌上应该是看得出来的。”洪建道：“那当然，娶一个烂掉鼻子的女人就不成问题了。”新梅从床上跳下来，要拧洪建的鼻子。那天的路程是从宁波到溪口，先坐船，然后换坐洋车。他们上了船，天就微雨，时而一点两点，像不是头顶这方天下的。到定睛细看，又没有了。一会儿雨点密起来，可是还不像下雨，只仿佛许多小水珠在半空里顽皮滚着跳着，顽皮的够了，然后趁势落地。洪建等都挤在船头上看守行李，纷纷拿出雨衣来穿，除掉李先生，他说这雨下不大，不值得打开箱子取雨衣。这雨越下越老成，水点贯串作丝，河面上像出了痘，无数麻斑似的水窝随生随灭，稀稀不停。到雨线更密，又仿佛光滑的水面上在长毛。李先生爱惜新买的雨衣，舍不得在旅行中穿，便自愿糊涂，说不该把雨衣搁在箱底，这时候开箱衣服全会淋湿的。孙小姐知趣得很，说自己有雨帽，把手里的绿绸小伞借给她。这原是把有天没日头的伞，孙小姐用来遮太阳的，怕打在行李里压断了骨子，所以手里常提着。上了岸，李先生进茶馆把伞收起，大家吓了一跳，又忍不住笑。这绿绸给雨淋的脱色，李先生的脸也回黄转绿，胸口白衬衫上一滩绿字，仿佛水彩画的残稿。孙小姐红了脸，慌忙道歉，李先生勉强说没有关系，顾先生一连声叫跑堂打洗脸水。新梅跟杨车夫讲价钱，洪建替孙小姐爱惜这顶伞，吩咐茶房拿去挤了水放在茶炉前面烘。
李先生望着灰色的天说，雨停了，路上不用撑伞了。吃完点心，大家上车，茶房把伞交给孙小姐，湿漉漉加了热气腾腾。这时候已经下午2点钟，一行人催杨车夫赶路，走不上半点钟，有一个很陡的石子坡，拉李先生那只大铁箱的车夫在中路滑下坡，收脚不住，摔了一跤，车子翻了。李先生急得跳下自己坐的车，嚷道：箱子都给你摔坏了。又骂那车夫是饭桶。车夫指着血淋淋的膝盖请他看，他才不说话。好容易打发了这车夫，叫到另一辆车，走到那顶藤条扎的长桥，大家都下车步行。那桥没有栏杆，两边向下塌，是瘦长的马鞍形。新梅抢先上桥，走了2步便缩回来，说腿都软了。车夫们笑他，鼓励他。顾先生道：让我走个样子给你们看啊。从容不迫过了桥，站在桥兔叫他们过来。李先生就抖擞精神，脱了眼镜，步步小心到了那一头，叫赵先生快过来，不要怕。孙小姐，要不要我回来搀你过桥啊？新梅自从船上那一夜后，对孙小姐疏远得很。这时候她深恐济危扶困，做叔叔的责无旁贷，这侠骨柔肠的好差事让给洪建吧，便提心吊胆先过去了。洪建知道新梅的用意，急得暗骂自己胆小，搀她怕反而误事，只好对孙小姐苦笑道：只剩下咱们两个胆子小的人了。孙小姐道：方先生怕吗？我倒不在乎，要不要我走在前面，你跟着我走，免得你望出去空荡荡的，越觉得这桥走不完，胆子越小。洪建只有感佩，想女人这怪东西要体贴起人来，真是无微不至，汗毛孔的折叠里都给她温存到。跟了上桥，这滑滑的桥面随足微沉浮起，数不清的藤缝里露出深深在下墨绿色的水。洪建命令眼睛只注视着孙小姐旗袍的后襟，不敢瞧旁处。幸而这桥也有走完的时候。孙小姐回脸胜利的微笑，洪建跳下桥兔嚷道：没进地狱已经罚走奈何桥了，前面这种桥还有没有啊？顾尔谦正待说：你们出洋的人走不惯中国路的。李梅婷用剧台上的低声问他看过文章游戏吗？里面有篇扶小娘儿过桥的八股文，妙得很。新梅笑道：孙小姐，是你在前面领着他，还是他在后面照顾你呀？洪建恍然明白，人家未必看出自己的懦弱无用，跟在孙小姐后面可以有2种解释，忙抢说：是孙小姐领我过桥的。这对孙小姐是老实话，不好辩驳，而旁人看来只觉得洪建在客气。洪建的虚荣心支持他把真话来掩饰事实，孙小姐似乎看穿他的用心，只笑笑不说什么。天色渐昏，大雨欲来，车夫加劲赶路，说天要变了。天仿佛听见了这句话，半空里轰隆隆一声回答，像天空的地板上滚着几十面铜鼓。从早晨起，空气闷塞的像障碍着呼吸，忽然这时候天不知哪里漏了个洞，天外的爽气一阵阵冲进来，半黄落的草木也自昏沉里一时清醒，普遍的微微叹息，瑟瑟颤动，大地像蒸笼揭去了盖。雨跟着来了，清凉爽快，不比上午的雨，只仿佛天空预热出来的汗。雨越下越大，宛如水点要抢着下地，等不及排行分裂，我挤了你，你拼上我，合成整块的冷水，没头没脑浇下来。车夫们跑几步，把淋湿的衣襟脱脸上的水，跑路所生的热度抵不过雨力，彼此打寒噤说：等会儿要好好喝点烧酒。又请乘客抬身子，好从车坐下拿衣服出来穿。坐车的缩作一团，只恨手边没衣服可添。李先生又向孙小姐借伞，这雨浓染着夜，水里带了昏黑下来，天色也陪着一刻暗似一刻。一行人众像在一个机械化所用的墨水瓶里赶路，
夜黑得太周密了，真是伸手不见五指。在这种夜里，鬼都得要碰鼻子拐弯，猫会自恨他的一嘴好胡子当不了昆虫的触须。车夫全有火柴，可是只有两辆车有灯，密雨里点灯大非易事，火柴都湿了，连划几根只引得心里的火直冒。此时此刻的荒野宛如燧人氏未生以前的世界。红剑忙叫：“我有个小手电。”打开身上的提箱，掏它出来，向地面一射，手掌那么大的一圈黄光，无数的雨线飞蛾扑火似的匆忙扑向这光圈里来。孙小姐的大手电雪亮的光射丈余，从黑暗的心脏里挖出一条隧道。于是新梅下车向孙小姐要了手电，叫红剑也下车，两人一左一右参照照着，那八辆车送出殡似的跟了田岸上的电光走。走了半天，李顾二人下车替换，红剑回到车上倦得瞌睡，忽然吵醒，睁眼望出去，白光一道躺在地上，只听得李先生直声嚷，车子都停下来。原来李先生左手撑伞，右手拿手电，走了些路胳膊酸了，换手时失足掉在田里挣扎不起，大家从泥地里拉他上来叫他坐车，仍由红剑找路。不知走了多少时候，只觉雨下不住，路走不完，鞋子越走越重，困倦的只继续机械地走，不敢停下来，因为一停下来这两条腿就再走不动。新梅也替了顾先生，久而久之到了镇上，投了村店，打发了车夫，四个人脱下鞋子来，上面的泥就抵得贪官刮的地皮。李梅婷像洗了个泥澡，其余三人裤子前后和背心上纵横斑点全是泥泪。大家疲乏的眼睛给雨淋得粉红，孙小姐冷得嘴唇淡紫，外面雨停了，头脑里还在刮风下雨，一片声音。红剑吃些热东西，给新梅强着喝点烧酒，要热水洗完脚，倒头就睡熟了。新梅也累得很，只怕红剑鼾声打搅，正在担心，没提防睡眠闷棍似的，忽然一下子打他入黑暗底，捋清了梦，纯粹完整的睡眠。一觉醒来，天气若无其事的晴朗，只是黄泥地表示夜来有雨，面黏心硬，像夏天热的半融的太妃糖，走路容易滑倒。大家说昨天走得累了，湿衣服还没干，休息一天，明早上路。顾尔谦的兴致像水里浮的软木塞，倾盆大雨都打他不下，就提议午后游雪窦山。游山回来，新梅打听公共汽车票的买法，旅店主人说这车票难买得很，天没亮就得上车站去挤，还抢买不到，除非有证件的机关人员可以通融早买票子。五个人都没有证件，因为他们根本没想到旅行时需要这东西。那时候从上海深入内地的人很少走这条路，大多数从香港转昆明，所以他们动身以前也没有听见人提起，只按照高松年开的路程走。孙小姐带着她的毕业文凭，那全无用处。李先生回房开箱子，拿出一匣名片道：“这不知道算的证件吗？”大家争看，上面并列着三行衔头：国立三旅大学主任、新闻学研究所所长，还有一条是一个什么县党部的前任秘书。这片子纸质坚制，字体古雅，一点不含糊，是中华书局巨珍版精印的。背面是花体英文字 Professor May Dean 李。李先生向四人解释，新闻学研究所是他跟几位朋友在上海办的补习学校，第一行头衔省掉中国语文系五个字，可以跟第二三行字数相等。洪建问他为什么不用外国县城姓李，李梅婷道：“我请教过精通英文的朋友，托他挑英文里声音相同而有意义的字。中国人姓名每字有本身的意义，把字母拼音出来就毫无道理，外国人看了不容易记的。好比外国名字译成中文，
乔治没有佐治好记，芝加哥没有施加古好记，就因为一个专切音，一个切音而有意义。顾先生点头称叹，心美狠命把牙齿咬嘴唇，因为他想着梅婷，跟梅婷也是同音而更有意义。洪建说，这片子准有效，会吓到这公路站长的，我陪李先生就去。新梅看洪建一眼笑道，你这个样子去不得，还是我陪李先生去吧，我上去换身衣服。洪建这两天没剃胡子梳头，昨天给雨淋透的头发东结一团西刺一尖，一个个崇山峻岭，西装湿了，身上穿件他父亲的旧夹袍，短紧过膝，露出半尺有灵的裤筒。大家看了洪建笑，李梅婷道，新梅就这么要面子，我这身衣服更糟，就让他去吧。他的旧法兰绒外套经过浸湿烤干，这两重水深火热的痛苦，皮软肥肿，又添上风摊病，下身的裤管粗肥圆满，毫无折痕，可以无需人腿而着力地上，像一对空心的国家柱石。那根冲羊毛的不皱领带给水洗得缩了，瘦小蜷曲，像前清老人的辫子。新梅换了衣履下来，李先生叹息他衣锦夜行，顾先生啧啧称羡，还说，有劳你们两位，咱们这些随员只能刀光了，真是能者多劳，希望两位马到成功。新梅顽皮地对洪建说，好好陪着孙小姐。洪建一时无词可对，孙小姐的脸红忽然使他想起在法国时饭桌上冲酒的凉水，自己不会喝酒，只在水里冲一点点红酒，常看这红液体在白液体里泛布以待，做出云雾状态，顷刻间整杯的水变成淡红色。她想，也许女孩子第一次有男朋友的心境也像白水冲了红酒，说不上爱情，只是一种温淡的兴奋。新梅俩去了一个多钟点才回来，李梅婷绷着脸，新梅笑容可掬，说明天站长特留两张票，后天留三张票，五人里谁先走。结果一决李顾两位明天先到金华。吃晚饭时，梅婷喝了几杯酒，脸色才平和下来。原来他们到车站去见站长，传递片子的人好一会儿才把站长找来，他跑得满头大汗，一来就赶着新梅叫李先生李所长，撇下李梅婷不理，还问新梅是否也当报馆主笔。新梅据实告诉他在华美新闻社当编辑。那站长说，那也是张好报纸，我常看，我们这车站管理有未善之处，希望李先生指教。说着把自己姓名写给新梅，言外有要求他在报上预扬之意。新梅讲起这事忍不住笑，说她为车票关系不得不冒充李先生一下。顾尔谦愤然道，这种势利小鬼只重衣衫不重人，当然赵先生也是位社会上有名人物，可是李先生没有他那样挺的西装，所以吃了亏了。李梅婷道，我并不是没有新衣服，这路上风尘仆仆，我觉得犯不着糟蹋。新梅忙说，没有李先生这张名片，衣服再新也没有用，咱们敬李先生一杯。明天早晨大家送李顾上车，梅婷只关心他的大铁箱，车临开还从车窗里伸头叫新梅红剑仔细看这箱子在车顶上没有。脚夫只摇头说，今天行李多，这狼坑家伙搁不下了，明天准到，反正结行李票的不会误事。孙小姐忙向李先生报告，李先生皱了眉头，正有嘱咐，这汽车头轰隆隆先动了好一会儿，突然鼓足了气开发，李先生头一晃，所说的话仿佛有手一把从他嘴边夺去，向半空中扔了。孙小姐侧着耳朵全没听到。
红剑们看了乘客的扰乱拥挤，担忧着明天，只说李固今天也得挤上车，咱们不成问题。明天三人领到车票，重赏管行李的脚夫，叮嘱他务必把他们的大行李搁在这班车上，每人手提只小箱子，在人堆里等车，时时刻刻鼓励自己不要畏缩。第一辆新车来了，大家一拥而上，那股蛮劲儿证明中国大有冲锋敢死之势，只没上前线去。红剑们瞧人多挤不进，便想冲上这时候开来的第二辆车，谁知道总有人抢在前头。总算三人都到车上，有个立足之地，透了口气，彼此会心苦笑，才有功夫出汗。人还不断的来，气急败坏的，带笑软商量的，对不住，请挤一挤，以大意小欲的，出门出路大家方便，来挤一挤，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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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眼前指点的，朋友让一让，里面有的是地方，拦在门口傻不傻呀？还有气势汹汹的，我有票子，为什么不能上车？这车是你包的？结果买到票子的那一堆人全上了车，真料不到小车厢会像有弹性，容得下这许多人。这车厢仿佛沙丁鱼罐，里面的人紧紧地挤得身体都扁了，可是沙丁鱼的骨头深藏在自己身里，这些乘客的肘骨膝骨都向旁人的身体里映嵌。罐装的沙丁鱼条条挺直，这些乘客都蜷曲波折，腰跟腿弯成几何学上有名目的角度。新梅的箱子太长，横放不下，只能在左右两行座位中间的过道上竖直，自己高高坐在上面，身后是个小提篮，上面跨坐着抽香烟的女主人。新梅回头请她抽烟小心，别烧到人衣服，倒惹那女人说，你背后不生眼睛，我眼睛可是好好的，绝不会抽烟抽到你裤子上，只要你小心别把屁股撞我的烟头。那女人的同乡都和着她欢笑。红剑挤的钱靠近汽车夫，坐在小提箱上，孙小姐算在木板搭的长凳上有个座位，不过也够不舒服了。左右两个男人各一大腿让出来一脚空隙，只容许猴子没进化成人以前伸尾巴那块小地方贴凳。在旅行的时候，人生的地平线一近，坐汽车只几个终点，而乘客仿佛下半世全在车里消磨的，只要坐定了，身心像得到归宿，一劳永逸地看书看报抽烟吃东西瞌睡，路程以外的事暂时等于身后身外的事。汽车夫把私带的东西安置了，入座开车。这辆车久历风尘，该庆古稀高寿，可是抗战时期未便退休，机器是没有脾气脾性的，而这辆车倚老卖老，修炼成桀骜不驯怪癖难测的性格，有时飙劲儿像大官僚，有时别扭像小女郎。汽车夫那些粗人休想驾驭了解，他开动之际前头咳嗽后面泄气，于是先身一跳，跳的乘客东倒西撞齐声叫唤。孙小姐从座位上滑下来，红剑碰痛了头，心没差一点向后跌在那女人身上，这车声威大震，一口气走了一二十里，忽然要休息了，汽车夫强他继续前进，如是者四五次，这车觉悟今天不是逍遥散步，可以随意流连，原来真的走路，前面路还走不完呢，他生气不肯走了。汽车夫只好下车向车头疏通了好一会儿，在路旁拾了一团烂泥请他享用。这车喝了酒似的七斜摇摆地缓行着，每逢他不肯走，汽车夫就破口臭骂，此刻骂得更厉害了，骂来骂去只有一个意思，汽车夫愿意跟汽车的母亲和祖母发生肉体恋爱。骂的话虽然欠缺变化，骂的力气越来越足。汽车夫身后坐着的是个穿制服的公务人员和一个十五六岁的女孩子，像是妇女。那女孩子年纪虽小，打扮的脸上颜色赛过雨后霓虹，三棱镜下的日光，或者姹紫嫣红开遍的花园。她擦的粉不是来路货，似乎泥水匠粉是墙壁用的。汽车颠动厉害，震得脸上粉粒一颗颗参加太阳光里飞舞的灰尘。她听汽车夫越骂越坦白了，
天然战胜人工，涂抹的红色里泛出羞恶的红色来，滴滴跟老子说句话，公务员便叫汽车夫道：“朋友，说话请斯文点，这儿是女客啊。”汽车夫变了脸，正待回嘴，和妇女俩同凳坐的军官夫妇也说：“你骂有什么用？汽车还是要抛锚，你这粗话人家听了刺耳朵。”汽车夫本想一撒手说老子不开了，一转念，这公务员和军官都是站长领到车房里先上车站好座位的，都有簇新的公事皮包，听说上省政府公干，自己斗不过他们，只好忍着气自言自语说：“咱老子偏爱骂，不干你事，怕刺耳朵塞了他坐笼子。”车夫没好气，车开得更厉害了，有一次险得撞在对面来的车上，那军官的老婆怕闻汽油味儿，给车一颠，连打恶心，嘴里一口口浓厚的气息里有做酸的绍兴酒味儿，在腐化中的大葱和萝卜味儿。洪建也在头晕未乏，闻到这味道再忍不住了，冲口而出的吐，忙掏手帕按住，早晨没吃东西，吐的只是酸水，手帕吸不进，手指缝里汪出来，淋在衣服上，亏得自己一煮没多吐，又感觉坐得不舒服，箱子太硬太低，身体嵌在人堆里，脚不能伸，背不能弯，不容易改变坐态，只有轮流的侧重左右屁股坐着，椅子调节。左倾坐了不多一分钟，臀骨酸痛，忙换为右倾，百无是处，一刻难受似一刻，几乎不相信会有到站的时候。然而抛锚三次以后，居然到了一个小站，汽车夫要吃午饭了，客人也下去在路旁的小饭店里吃饭。洪建等三人如蒙大赦，下车伸伸腰，活动活动腿，饭是没胃口吃了，泡壶茶，吃几片箱子里带的饼干，休息一会儿，又有精力回车受罪。汽车夫员说这车机器坏了，得换辆车，大家忙上原车，拿了随身行李，抢上第二辆车。洪建等意外的在车梢占有好座位，原车有座位而现在没座位的那些人都振振有词说，该找原车的位子坐，中华民国不是强盗世界，大家别讲抢。有位子坐的人不但身体安稳，心里也占优势，他们可以冷眼端详那些没座位的人，而那些站着的人只望着窗外，没勇气回看他们。这是辆病车，正害疟疾，走的时候门窗无不发抖，坐在车梢的人更给他震动的骨节松脱，五脏颠倒，方才吃的精米饭仿佛在胃里撑从跳碰，有如赌场中碗里的骰子。天黑才到金华，劫票的行李没从原车上搬过来，要等明天的车运送。洪建等疲乏的出车站，就近一家小旅馆里过夜。今天的苦算吃完了，明天的苦还远得很。这一夜的身心安适，是像部署今明两天的中立时间里的躲避。旅馆名叫欧亚大旅社，虽然直到现在欧洲人没来住过，但这名称不失为一种预言，还不能断定它是夸大之词。后面两进中国式平屋，木板隔成五六间卧室，前面黄泥地上搭了一个席棚，算是饭堂，要凭那股酒肉香，炒菜的刀锅响，跑堂们的叫嚷，来引诱过客进去投宿。席棚里电灯辉煌，扎竹涂泥的壁上贴满了红绿纸条，写的是本店拿手菜名，什么清蒸甲鱼、本地名腿、三鲜米线、牛奶咖啡等等。十几张饭桌子一大半有人占了，掌柜写账的桌子边坐个胖女人，坦白地摊开白而不坦的胸膛，喂孩子吃奶，奶是孩子吃的饭，所以也该在饭堂里吃，证明这旅馆是科学管理的，它满腔都是肥腻腻的营养，小孩子吸的像是加糖的融化猪油，它那样肥硕表示这店里的饭菜也营养丰富。他靠掌柜坐着，算得不落言权的好广告。洪建等看定房间，洗了脸出来吃饭，找个桌子坐下，桌面就像《儒林外史》里范进给糊涂户打了耳光的脸，刮得下金把猪油。大家点了菜，洪建和孙小姐都说胃口不好，要吃清淡些，
便一人叫了个米线。新梅不爱米线，要一客三鲜糊涂面。红剑忽然瞧见牛奶咖啡的粉红纸条，诧异道：想不到这里会有这东西，真不愧欧亚大旅社了。咱们先来一杯醒醒胃口，饭后再来一杯，做他一次欧洲人好不好？孙小姐无可无不可，心梅道：我想不会好吃，叫跑堂来问问。跑堂一口担保是上海来的好东西，原封没打开过。红剑问什么牌子，跑堂不知道什么牌子，反正又甜又香的，顶呱呱货色，一纸包冲一杯。新梅恍然大悟道：这是哄小孩子的咖啡方糖。红剑高兴头上说：别讲究了，来三杯试试再说，多少总有点咖啡的香味儿。跑堂应声去了。孙小姐说：这咖啡糖里没有牛奶成分，怎么叫牛奶咖啡？一定是另外把奶粉调进去的。红剑向那位胖女人歪歪嘴道：只要不是她的奶啊，什么都行。孙小姐皱眉努嘴，做了个颇可爱的厌恶表情，心梅红了脸忍笑说：该死该死，你不说好话。咖啡来了，居然又黑又香，面上浮一层白沫。红剑问跑堂是什么，跑堂说是牛奶。问什么牛奶，说是牛奶的脂膏。新梅道：我看哪，像人的吐沫。红剑正要喝，恨得推开杯子说：我不要喝了。孙小姐也不肯喝，新梅一边笑一边道歉，可是自己也不喝，顽皮地向杯子里吐一口，果然很像那浮着的白沫。红剑骂她糟蹋东西，孙小姐只是笑，像母亲旁观孩子捣乱，宽容的笑。跑堂上了菜跟新梅的面，面烧得太烂了，又腻又黏，像一碗浆糊。面上堆些鸡颈骨、火腿皮，新梅见了大不高兴。红剑笑道：你讲咖啡里有吐沫，我看你这碗里有人的鼻涕呀。新梅把面推向他道：请你吃。叫跑堂来拿去换，跑堂不肯，只得另要碗米线来吃了。吃完算账时，新梅说：咱们今天亏得没有李梅婷跟顾尔倩，要了东西不吃，给他们骂死了。可是这面我实在吃不下，这米线我也不敢仔细研究。卧房里点的是油灯，没有外面亮，三人就坐着不进去，闲谈一会儿，都有些疲乏过度的兴奋。孙小姐也有说有笑，但比了新梅红剑的胡闹，倒是这女孩子老成。这时候有个三四岁的女孩子，两手向头发里乱爬，嚷到那胖女店主身边。胖女人一手拍怀里熟睡的孩子，一手替那女孩子搔痒，她手上生的五根香肠灵敏得很，在头发里抓一下就捉到个尸，掐死了，叫孩子摊开手掌受着，沉尸累累。女孩子把另一手指着死尸，口里乱数一二五八十。孙小姐看见了，告诉新梅红剑，大家都觉得身上痒起来，便回卧室睡觉。可是方才的景象使他们对床铺起了戒心。孙小姐借手电给他们在床上照一次，偏偏电用完了，只好罢休。新梅说：不要害怕，疲倦会战胜一切小痛痒，睡一晚再说。红剑上床好一会儿没有什么，正放心要睡去，忽然发痒，不能忽略的痒，一处痒，两处痒，满身痒，心窝里奇痒。蒙马托尔的跳蚤市场和耶路撒冷圣庙的世界蚤虱大会全像在这欧亚大旅社里举行，咬得体无完肤，抓得指无余力，每一处新鲜明确的痒，手指迅雷闪电似的耐住，然后谨慎小心地拈起，才知道并没捉到那咬人的小东西，白费了许多力，手指间只是一小粒皮肤屑。好容易摁死一个臭虫，宛如报了仇那样的舒畅，心安理得，可以入睡。谁知道纱衣并未净摆，周身还是痒，到后来疲乏不堪，自我意识越缩越小，身体只好推出自己之外，学我佛如来舍身喂虎的榜样，进那些蚤虱去受用。
外国人说听觉敏锐的人能听见跳蚤的咳嗽。那一晚上，这副尖耳朵该听得出跳蚤们吃饱了一气。早晨清醒，居然自己没给早师吃个精光，收拾残骸剩肉还够成个人，可是并没有成佛。只听新梅在床上狠声道：妈呀，又是一个，你吃得我舒服呀。红剑道：你在跟跳蚤谈话还是在捉虱子呀？新梅道：我是在自杀，我捉到两个臭虫一个跳蚤，捏死了，一点一点红，全都是我自己的血呀，这不等于自杀吗？哎，又一个，哎呦，给他溜了。红剑，我奇怪这家旅馆里有许多这种吃血的动物，而女掌柜还那样肥胖。红剑道：也许这些狮子跳蚤就是他女掌柜养着的呢，叫他们吸了客人的血来供给他的。哎，我劝你不要捉了，回头他叫你一一偿命可怎么办？赶快起床换家旅馆不就行了？两人起床，把内衣脱个精光，赤身裸体，又冷又笑，手指沿衣服缝掏着摁着，把衣服抖了又抖，然后穿上。厨房碰见孙小姐，脸上有些红点，扑鼻的花露水香味，也说养了一夜。三人到汽车站留言板上看见李固留的纸条，说住在火车站旁一家旅馆内，便搬去了。跟女掌柜算账的时候，红剑说这店里跳蚤太多，女掌柜大不答应，说他店里的床铺最干净，这臭虫跳蚤准是红剑们随身带来的。行李陆续运来，今天来个箱子，明天来个铺盖，他们每天下午得上汽车站去领。到第五天，李梅婷的铁箱还没踪影，急得她直嚷直跳，打了两次长途电话，总算来了。李梅婷忙打开看里面东西有没有损失，大家替她高兴，也凑着看。箱子内部像口橱，一只只都是小抽屉，拉开抽屉，里面是排得整齐的白卡片，像图书馆的目录。他们失声奇怪，梅婷面有得色道：这是我的随身法宝，只要有它，中国书全烧完了，我还能照样在中国文学系开课程。这些卡片照四角号码排列，分姓名题目两种。红剑好奇，拉开一只抽屉，把卡片一拨，只见那张片子天头上红墨水横写着杜甫两字，下面紫墨水写的标题，标题以后蓝墨水细字的正文。红剑觉得梅婷的白眼睛在黑眼镜里注视着自己的表情，便说：惊喜极了，了不得了不得。自知语气牵强哄不过李梅婷，忙加一句：顾先生，新梅，你们要不要来瞧瞧真正的科学方法？顾二千说：我是要广广眼界，学是学不来的啦。不怕嘴酸舌干的连声赞叹：李先生啊，你的钢笔书法也雄健得很，并且一手能写好几体字，变化百出，佩服佩服呀。李先生笑道：嘿嘿，我字儿写得很糟，这些卡片都是我指导我的学生写的，有十几个人的手笔在里面。顾先生摇头道：哎，名师必出高徒，名师必出高徒啊。这样上下左右打开了几只抽屉，李梅婷道：下面全是一样的，没什么可看的。顾尔谦道：包罗万象，我真恨不能偷了去啊。李梅婷来不及阻止，她早拉开进箱底两只抽屉。咦，这不是卡片？孙小姐凑上去不肯定地说：这像是西药。李梅婷冰冷地说：这是西药，我背着路上用的。顾尔谦这时候给好奇心知识的没注意主人表情，又打开两只抽屉，一瓶瓶紧暖稳密地躺在棉花里，露出软木塞的可不是西药。李梅婷忍不住挤开顾尔谦道：哎呀，东西没有损失，让我合上箱子吧。红剑恶意道：东西是不会有人偷的，只怕这个脚夫手脚粗，扔箱子的时候把玻璃瓶给震碎了，
你应该仔细检查一下呀。李梅婷嘴里说，我想不会，我塞棉花塞得好好的呢。手本能地拉抽屉了，这箱子里一半是西药，原瓶封口的消脂龙、药特灵、金鸡纳霜、福美明达片应有尽有。新梅道，李先生，您一个人可用不了这许多呀，是不是高松年托您替学校带的？梅婷像淹在水里的人，忽然有人拉他一把，感激的不放松道，对喽对喽，这内地呀，他买不到这西药，各位万一生起病来，那时候就知道我李梅婷的功劳了。新梅笑道，玉谢玉谢了，有了这上半箱的卡片呢，中国的书就是都烧完了，李先生一个人也可以教那中国文学。有了这下半箱的药，中国人就是全病死了，李先生还可以活着。顾尔谦道，哪里的话，李先生不但是学校的功臣，并且是我们的救命恩人啊。亚当和夏娃为好奇心失去了天堂，顾尔谦也为好奇心失去了李梅婷安放他的天堂，恭维都挽不回来了，跟着的几句话显得使他进地狱。我这两天冷热不调，嗓子有点痛，可是没有关系，到厉害的时候我问你要三五片福美明达来含。